谢谢你，谢谢你来到我身边。你怎么在家？ 我有点饿了，我想回家煮个面吃，所以就把厨房给炸了。我这就收拾干净。不，怎么样？你没事吧？你不会做饭，干嘛勉强自己？想吃什么，跟我说，我做了给你送过去啊。你不是也有自己的工作吗？哎，等会儿，你为什么回来了？ 我是拿个东西，我还得回去上班。哦，你去休息一下吧，我来收拾给你做饭吃。我收拾吧。来吧来吧，小心点。明天晚饭。我本来想的是呢，回家做几个菜给你送到银行去，给你一个惊喜。 但结果你也看到了，所以呢，我就想了一个 Plan B， 我想点外卖冒充一下。谁知道你搞什么突袭？你怎么会突然想做饭给我吃啊？不是突然，早就想为你做点什么了，想了半天才想到这个。一直以来都是你在关心我的生活，照顾我，都无法想象要是没有你。 这段时间我得过得多么兵荒马乱，我其实就是想告诉你呢，现在咱们俩是一体的，我也可以照顾你，我也可以为你付出。那你也不需要做自己不擅长的事情啊。这件事情我也是今天才知道。 知道你有你的工作，你有你的生活，如果是家庭跟事业的话，你一定会选择家庭的。但是我不希望家庭成为你的阻碍，我希望我们两个都可以变得更好，而不是非要牺牲掉。那如果有一天我失业了呢？我养你。 反正你无论在哪儿，都会做得很好的。你在家里做得很好呀，前提是你必须心甘情愿、极乐在其中。反正无论你做什么，都会支持你，像你支持我一样支持你的。谢谢你，是我谢谢你，谢谢你来到我身边。 我也谢谢你来到我身边。即使是错误的出场时机，也没阻止一场注定的相遇。